这就是为什么港口总会常备大量拖船的原因，并不是多此一举浪费资源，而是单凭大船自身的能力根本没办法安全减速平稳靠岸。很多人天真以为停船只要关掉动力就能立马静止，可真实的航海常识会告诉你，巨型船舶一旦行驶起来，天生就存在致命短板，失控撞船冲上沙滩都是常有的事。也正因为这个致命短板，港口里的惊险场面才屡见不鲜。高速驶来的大船来不及制动，直接撞上停靠的游艇，瞬间将小巧的游艇挤压损毁，严重时甚至会径直冲向岸边沙滩，酿成难以挽回的意外。这也让很多人满心疑惑，汽车一脚刹车就能稳稳停下，为什么体积庞大看似可控的轮船想停住会这么难呢？核心原因就在于巨轮的重量与惯性，船只航行全靠螺旋桨持续推动前进，但关闭螺旋桨不等于立刻制动，尤其是万吨级大型船舶，自重无比庞大，行驶中积攒的动量极强，就算切断动力缓慢减速，船体依旧会借着惯性在水面滑行很远的距离，根本做不到即时停稳。所以大船想要安全停靠，从来都不是单一操作就能完成，而是一套环环相扣的完整流程。第一步，船员会提前调低螺旋桨转速，逐步削弱前进推力，慢慢放缓船身速度，提前预留足够的缓冲距离。如果减速效果达不到预期，险情随时可能发生，船只就会立刻抛下船锚，沉重的锚链沉入水下，借助水流阻力和海底抓力强行拉扯船体，进一步抵消前行的冲劲，辅助限制航行速度。但仅仅做到减速还远远不够，船只临近码头时，既要控制快慢，还要精准调整航向，校准停靠位置，稍有偏差就会发生剐蹭碰撞。这个时候拖船的关键作用就体现出来了，拖船会从侧面贴近大船，多角度顶推反向拖拽，一点点修正船身姿态，稳住行进路线，逐步卸掉残余速度，引导巨轮慢慢靠近码头。等到船身完全贴近岸边，最后一道防护手段正式生效，一根根粗壮的细薄绳索，一端牢牢固定在船身，另一端锁死在码头桩柱上，依靠紧绷的拉力慢慢消解最后一丝惯性，让这艘钢铁巨兽彻底稳定下来。从调节动力、抛锚减速，再到拖船辅助、缆绳固定，每一个步骤都缺一不可。看似简单的停靠画面，藏着普通人不知道的航海学问。